最干净的。可是润拔大概要走3次，所以呢，在这个面积里面大概是1分钟。你们是好像润拔没有看到它那个跑出来，跑什么出来？就是那个扫帚，不是没有出来，它的扫帚超级快，很快，所以看不到，所以你看不到。然后呢，这些垃圾就会被乱打。所以我们认为调整它的速度，对，觉得很慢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边边，轻轻的拨出来，然后到我的吸口，然后我就把它吸起来。